朋友们，这个鱼塘已经被我们抽干了。这个箱子是昨天抽干鱼塘的时候发现的一个箱子，箱子已经被我们打捞上来了。现在咱们先下去抓鱼。刚刚我看到好多鱼跑来跑去的，哇，就这里。现在咱们挑战徒手抓鱼啊！如果能挑战成功抓到鱼的话，点个红心，点个关注；抓不到的话就不用点。我去，这鱼太滑了，上货！我去，好大一条！红尾鲤鱼啊，特别大，这应该有个5、6斤了。祝大家都年年有余啊，身体健康，就像这个鱼一样红红火火。一会儿咱们把那个箱子给打开，一探究竟了。